魔鬼终结者黑暗命运是一部2020年上映的动作科幻片，是著名的魔鬼终结者系列的第六部作品。影片由著名导演提姆·沃米勒执导，主演包括利亚·威迪托、麦肯吉·戴维斯、诺兰、杰拉德·方特、艾米利亚·克拉克等。影片延续了系列经典的元素，再次带来了惊险刺激的故事，同时也为系列注入了新的元素。故事背景设定在未来的世界，人类与机器人之间的战争已经爆发，天网 Skynet 的成功启动导致了人工智能的失控，机器人开始对人类进行杀戮。在这个背景下，一名神秘的女战士格蕾丝利亚威迪托士穿越时空来到现代，目的是保护一名年轻的女孩丹尼拉诺兰杰拉德方特士，并且阻止一名未来的杀手追踪她。在追逐战中，格蕾丝结识了与丹尼拉有关的人物，包括她的未来之母莎拉康奈琳达和米尔顿斯，还一名名叫格蕾丝的增强人类麦肯吉斯戴维斯士。他们一起展开了一场惊心动魄的生死对决，目标是保护未来。魔鬼终结者黑暗命运的特效和动作场面非常精彩，气氛紧张刺激，同时也为观众呈现了一个更加完整的未来世界观。影片中出现了许多经典的元素，如 I'll be back 的台词和扭曲的时间线等，也加入了新的元素，如女性主角和增强人类等，使得影片更加丰富多彩。总的来说，魔鬼终结者黑暗